怎么了？好了，放开！好了，哪是？好，我们全部都移送，我们都会办，你放心。OK， 对 ，OK， 我们都会办，我没有办。本局获报，在捷安乡一间小吃店有民众纠纷，立即启动快打警力。我们经查，陈姓张姓男子以及何姓陈姓男子，分别与友人在店内饮酒，双方敬酒时引发口角，进而衍生肢体冲突，互有受伤。原警将涉案四人带回询问，全案依刑法伤害罪嫌移送侦办。